怎么难装啊？是怎样啊？白痴哦，在干嘛？装分装头啊，这孔就这么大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善用工具，你是猴子吗？加轮筒分装头，走上去之后呢，上面这个头是可以调方向，抬起来，下去，针对这个比较小口的部分去倒，啊，这个可以拆吗？就这样，哦，可以拆开来，再冲一冲。盖回去的时候要盖紧，因为洗车精它是有浓稠度的，也是装全液态的，没有盖好的时候，这个接缝处还是会稍微漏个1-2滴，可能没有办法100%避免，但是不会整个漏光光。以往我们在使用这个加轮筒分装的时候，其实不是这样倒啊。它的空气进不去，所以就会一直嘣嘣嘣，然后就会洒的都是。你要反过来这样倒，它就有空气可以进去，然后让液体顺利流出来。分装头的好处就是你可以很精准的倒到比较小孔的分装瓶，不会漏的整个都是，就比较省用料。新款的呢是黑色的，但因为我们现在是随机出货，如果对这个产品有兴趣的话，请看留言区。